风琴，那我们的5年级是要拉小提琴哈，这些乐器都是我们这学期才接触到的。那小朋友非常的厉害哈，可以在短短的时间内可以学习，可见我们真的是可造之材。也谢谢我们外聘的音乐老师，也谢谢校长可以争取这样的一个经费，让我们的孩子有机会可以学习各项的乐器。我们来再次掌声欢迎，来看看他们的演出。好，这是1年级的部分哈。